秦轩，我知道你一向不太喜欢热闹场面，所以没有请你来。如果你愿意来的话，我也很高兴。来，我向你介绍一下，这位是我新来的妾室，苏一婉。婉儿见过秦公子。梁大人的爱妾苏一婉。秦轩，秦轩，你说说你怎么才来啊？哦，对了，我记得之前你对秋烟姑娘一往情深，你看看这个苏姑娘，是不是跟她长得一模一样？啊，梁兄，赶紧进去吧，里边都等着呢。秦轩，里面等你。走。别愣着了，走，陪我喝酒去。恭喜了，恭喜梁大人！梁兄，今日大好的日子，你们二位应当喝个交杯酒，这以后的日子才能和和美美，白头偕老，对不对啊？对。来。哎，且慢，交杯酒是这样喝的，梁兄，办案你再好，可这男女之事你不如我。秦轩，来，我们呀给他做个示范，交杯酒应当是这样喝的。哎。愣着干嘛呀？喝呀！来，好。喝一个。哎，好。秋烟姑娘今日当真是欢喜啊！秦轩，你认错人了。是啊，秦轩，那时秋家随难，秋烟姑娘的遗体你也求证过。秦轩把秋烟姑娘当作心中挚爱，痛失所爱之人，一时口误也可以理解，对吧？啊！各位，请听我说一句：私人已逝，还请节哀。可见秦公子是个重情重义之人，仅凭这一点，我提议敬秦公子一杯。不必。我只想问问梁大人，这天大的喜事，为何要瞒着我呀？大人难道以为我不会来祝贺你吗？实在是太不够朋友了吧？秦公子，你醉了，还是让人请公子下去休息一下吧。苏姑娘就这么不想见到我吗？啊，我明白了，其实事情是这样的，秦轩的魂早就被秋烟给勾走了。可没想到老天开了一个玩笑，把一个一模一样的苏姑娘送到了梁大人手中。来啊！抓我干嘛？我还没说完呢，我。